大家好，我是明仙，是个地道的福建人。今天用鸡肉做好吃的。首先准备半只性感的公鸡，把鸡屁股切下来喂猫，然后把它放盘子里，倒入一小勺盐，两勺生抽，用手把它全身按摩一下，里里外外，上上下下。再放入姜片葱节，用力捏出汁水，再擦鸡的全身。擦好，把葱姜放进鸡肚子里，再腌制20分钟。腌制好，倒入一勺食用油，再用手擦全身。然后放入蒸锅里，盖上盖子，中火蒸30分钟。时间到，鸡肉蒸熟了，取出放案板上，稍微放凉，再调一碗灵魂酱汁，碗中放入蒜末、葱花，再倒入滚烫的热油，激出香味，倒入两勺生抽，半勺陈醋，倒入两勺蒸出的鸡汤，用勺子把它搅拌均匀备用。鸡肉稍微放凉，切小块，切好摆在盘子里，倒入两勺鸡汤更滋润，然后倒入调好的酱汁，也可以不倒直接沾着吃。隔水蒸鸡做好了，鲜香味美，鸡肉滑嫩，用来蒸着吃，全部保留鸡的鲜味，还有浓郁的葱油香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哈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和关注哦。不喜欢也可以关注，我们明天。